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音乐及音效的制作。一部影片之所以会红，除了有精彩的画面以及内容之外，那么音乐跟音效其实占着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在音乐及音效的制作上面有哪些软体可以提供我们使用呢？首先我们看到一下，就是在我们的音效以及音乐处理软体免费这部分的话，总共有几个部分可以提供给大家做参考。第一个部分是 Audacity， 那这套的话是我们来制作声音的剪辑是非常容易的。那它本身是免费的软体，所以如果大家有需要用到音效或音乐的剪辑的话，那么非常推荐这一套软体给大家使用，因为这一套在普及度上面是非常的高的。那么我们在做音乐上面的话，可能大部分熟悉的是我们的这个所谓的简谱。那简谱的话，在大部分方面有提供一套软体叫做简谱大师。那针对这一套的话，它可以方便让我们打谱，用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这样的方式来做呈现。那你要做高音、低音都可以来简单的打上你要的谱。那在早期的话，我们使用的就是我们的 Word。那大家知道 Word 在打这个高音、低音是非常困难的啊，更何况是打谱。所以这边的话，我会强烈推荐大家使用的就是大陆所推行的简谱大师。那么在做五线谱方面的话，我会推荐大家做的是 Musical。那这套软体除了有桌面版的程式之外，另外它也提供线上，也就是说你可以把你做好的音乐上传到网络上面，可以做即时的播放。那也可以提供把你的谱分享给大家，所以在 Musical 这方面其实做的也是不错的。那在苹果方面的话，我们非常推荐大家使用的就是我们的 GarageBand。那 GarageBand 不管是 iPhone、iPad 或是 MacBook 的电脑都可以使用。它提供非常多的即时性，还有一些创作性的一些操作，非常适合大家使用。另外在付费软体的话，其实也有很多的软体可以使用哈。那么如果你有使用 Adobe 的话，会比较常用到就是我们的 Adobe 的 Audition CC 2018。那这一套可以做一些动态连接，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把我们做好的音效、音乐可以再送到我们的 Audition 里面，再做一些更精细的剪辑。那 FL Studio 这个是所谓的水果软体。那针对这一套的话，价钱上面是相对少许很多。所以如果你有在打谱做 MIDI 的话，我们也会推荐大家使用的就是这一套。那 Reason 的话，好像是听说是在大陆那边非常盛行。那这一套在做一些打鼓啊，或是一些乐器的方面，其实非常的强。另外一套就是我们所谓的 Ableton。那这一套的话，其实在它有推出一些硬体的界面，跟它们搭配在一起。所以它在软硬体方面结合的话是非常的不错。那在早期的话，可能就是所谓的 Cubase 或 Sonar。那如果你有用这个录音界面，有很多软体会送你 Cubase， 那这一套的话也是不错的一个软体。那业界上面比较常听到就是 Nuendo 或是 Pro Tools， 或是我们苹果的这个 Logic Pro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介绍就是我们的第一套免费软体Audacity。 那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他们的官方网站。那这套软体的话，它有提供几个版本哈。首先第一个就是我们的 Windows， 从 XP 到 Win10 都有提供。另外的话，它也提供给苹果的爱好者使用。第三的话，它也提供给我们的 Linux， 也就是我们的一些第三方平台 Linux。 那这方面的话，它的跨平台的选择性其实非常多的多元，那在此提供给大家做参考。另外的话，如果大家对这个音乐制作有兴趣的话，我们这边也提供简谱的制作。第一个就是要介绍给大家的就是我们的简谱大师 EOP 简谱大师。那这套软体是由大陆所提供的。那在这方面的话，它提供非常多元的一个软体，从 Piano 透过我们的按键弹电子琴，还有一些编曲，还有一些录音方面，它做的非常齐全哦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它的软体清单在左边这边，
另外的话，你也可以把这个软体下载回去之后，你可以透过附挂、外挂程式的方式，把这些软体全部加进来，变成一整套的软体。那如果你要下载的话，也可以从这边现在下载，让它提供很多地方可以下载，从 Server 2到 Server 6，你都可以透过不同端点来下载，看看它的速度如何。好，这是我们的 EOP 简谱大师的介绍。再来我们要介绍就是第3个免费软体，叫做 Musical。那这一套软体非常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我们可以透过我们的键盘输入我们的 MIDI， 比如说 C 就是我们的哆 C D E F G A B， 然后从哆到 C 全部都有提供，所以它的谱在这边。如果你对这个五线谱有兴趣的话，那么也欢迎你可以来下载这套软体来使用。那它有不同的乐器可以提供给大家做参考。目前这边就是它的线上谱，如果你对这个谱有兴趣的话，你比如说我们现在点一下迪士尼的这套谱，我来看一下咯。你看这个是一个线上谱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我们都可以把它下载回去，重新再做一些编修。那我们来听听看它里面的音乐吧。好，我们就听到这边。